乌克兰第47独立机械化旅毫无疑问呢是乌军反攻中的精锐了，但在6月份的反攻中呢遭遇了重创，因此被人诟病为网红带领的部队，只会作秀不会作战。而接下来的战斗中，这个网红旅的士兵顶着俄军炮火匍匐了18个小时，穿越罗伯季涅地雷阵，打通至关重要的通道，乌军也因此才取得了这场战役的胜利。那么这支队伍究竟是什么样子，还要从他们的领头人马库斯说起。马库斯全名马库斯·瓦莱里·谢尔西约维奇，1993年7月14号出生于乌克兰尼古拉耶夫州的佩尔沃迈尔斯。从小呢，他喜欢足球、拳击运动。可在15岁时，马库斯了解到了伞兵们的生活，梦想着成为地球上最酷的人之一。在他刚到18岁的那天，就参加了乌克兰空突部队。2011年9月，他开始在 DSHV 第25旅服役。2014年，他的伞兵生涯只剩半年了。马库斯以为自己的军旅生活会在和平中度过。克里米亚危机爆发了，同年的3月18号，他收到了人生中的第一个作战命令，参加了斯拉维扬斯克战役。在此期间，马库斯也开始记录自己的生活，开通了视频博客频道，向人们展示了他的军队生活，希望大众能够了解真实的士兵。不要夸大战争的恐怖，也不要淡化指挥的错误。但是由于他作战勇猛，表现突出，很快被俄罗斯武装分子列入了悬赏名单。不得已的情况下，马库斯将社交网络上改为了虚构的瓦列里·阿纳尼耶夫，并删除了他的出生地。可是打仗哪有不受伤的？马库斯在2016年受伤，部队也因此将他开除了，这让他一度陷入了抑郁。在家人的鼓励下，恢复了健康的马库斯决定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2017年，他踏上了从巴黎到菲尼斯特雷角的路途，这条近2000公里的圣詹姆斯徒步之旅，使马库斯重新找回了自信。1年后，他出版了自己创作了2年的小说《路上的足迹》。2019年，马库斯穿越斯堪的纳维亚山脉，越过北极圈，到达北冰洋，完成了3500公里长的徒步旅行，并成为了长篇纪录片《自由人》中的英雄。此后，他在社交媒体上放弃了假名，恢复了真名马库斯。可以说，他重新找到了人生理想。但这个世界上有些人终究是逃脱不了自己的宿命。2022年，当马库斯计划着攀登珠穆朗玛顶峰时，普京宣布了特别军事化行动。马库斯看着手机上的消息，决定立刻打包回家，他要为祖国而战。回到乌克兰的马库斯立刻加入了乌军第30旅，并在乌克兰英雄弗拉基米尔·赫里纽克的指挥下工作。时间来到2022年4月，乌克兰的局势愈发危机，需要更多的士兵为祖国战斗。于是上级给了第30旅副营长伊万·沙马拉加·贝斯基德和负责情报部门的马库斯安排了组建第47突击独立营的任务。马库斯在第47营担任军士长，负责具体的招募工作。他招募士兵的要求非常新颖，士兵不一定曾经参加过战斗，但这些志愿者需要上进心，渴望学习。也许现在他们还不是精英，但不久的将来一定会是乌克兰最好的战士。第47营在乌克兰的5个城市招募，然而只是在基辅的第一次面试就已经塞满了整个营地。1个月后，马库斯带着这群人开始训练，他用心地教育这些志愿者，从体能、技巧、心态各个方面培训，要替他们尽快成为前线的战士。可惜俄罗斯人没有给马库斯那么多时间。在6月份，第47独立营接到命令，他们被派往了斯维特洛达尔斯克的乌格尔希尔斯卡热电站参与战斗。这个热电站是俄军在南线布局的一部分。马库斯看着这些新兵有些担忧，毕竟他们只训练了1个月。可想要成为独当一面的战士，亲身经历战斗是不可或缺的。于是第47营详细地安排了战术，他们预备从2个方向击退敌人。在热电厂的西面，第47营分出了2股战斗部队，以正面迎击俄武装分子的主力，再将剩下的士兵安排到了热电厂的东北面，拦截俄武装分子的包围力量。
48个小时的时间，第47营展现出了卓有成效的战斗力。他们把敌人向外推出了4公里，彻底解除了热电厂被围的困境。马库斯也惊讶于士兵们惊人的战斗力，不过这从侧面证明了他选人的标准没有错。但俄罗斯人并没有放弃占领热电厂，俄军使用 X-22型导弹对热电厂周边进行了2次袭击，造成了行政大楼、铁轨和电线严重损坏。同时，第47营也出现了伤亡。一家乌克兰在线军事主题媒体称，第47营的战士没有面临过战争，他们需要更多的训练和磨练。马库斯也意识到了这些问题，营长沙拉马加与马库斯向上反映了情况，在与总参谋部协商后，决定将该营扩编为单独的突击团。25岁的沙拉马加成为乌克兰军队历史上最年轻的团长，马库斯却仍然担任该团的军事长。紧接着，新一轮的招兵买马开始了。要组成团级战斗团队，规模远大于营级，根本不是马克思一个人可以完成的。于是呢，15人的流动征兵小组成立了，其中既有47团的军人，也有马库斯基金会的代表。征兵小组依然秉承着马库斯先前挑选志愿者的理念，在基辅和利沃夫两地进行了为期2周的征兵。2000名志愿者中选出了700人，但这还远远不够。马库斯的目标是1500人。选拔陆陆续续进行了1个多月，紧接着就是严酷的训练，其中有人跟不上训练而退出，有人因为不遵守规定而被开除。本着宁缺毋滥的原则，11月时，第47独立突击营终于蜕变成了第47独立突击团。可这个团呢，注定成为了最短命的团队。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瓦列里·扎卢日内注意到了这支团队，也看到了马库斯与人不同的气质，认为这样的部队呢是多多益善，于是当即决定将第47独立突击团改为第47独立机械化旅。亚历山大·萨克被任命为旅长，成为乌军历史上最年轻的旅指挥官。马库斯任该旅的旅级军事长。不过既然是旅级作战单位了，现在的士兵人数是显然不够，征兵小组又再次活动起来。得益于前次征兵积累的经验，这次扩编只用了1个月的时间。2022年11月，第47独立机械化旅诞生了，不过他们还缺少机动作战的装备。马库斯为此付出了所有，为战友们购置了不少的现代化装备，再加上西方世界的援助，截止到乌军反攻前，第47旅装备了不少于20辆的豹 2A6， 近100余辆的布雷德利步兵战车和12门 M109 榴弹炮，说是乌军第1旅都不为过。同时，为了发挥这些装备的特性，第47旅接受了海外特训。士兵们先是飞到了英国，接受了青年战士课程，这是士兵各种技能的全面训练。随后呢，又赶往德国进行了更加严酷的训练以及融合演习。第47旅的士兵从志愿者逐渐成为了精锐，他们适应了爆炸与枪声，能够协调一致地执行战斗任务。马库斯也向基层军官们灌输着如何才能成为合格的前线指挥官。最终呢，这个团队被称为马古拉，他们的座右铭是永远永远勇敢。徽章是龙和国际象棋骑士的组合，带尖刺的圆圈象征着盾牌。这枚徽章意味着这个旅的独特性，他们能够以一种独特的方式进行战斗。然而，要在制服上获得这个标志，绝非易事。对于前线作战人员来说，获得这个徽章需要通过严苛的障碍赛，这其中包括了10公里拉练、引体向上、攀绳等各种体能比试。而根据职务的不同，领取徽章的要求也不一样。可能唯一相同的是，完成要求的人会得到军事长亲手颁发的徽章。但再好的规章制度和训练都不如真刀真枪的上战场练一练。在第47旅这支精英部队训练完后，立刻就被分配到了俄乌战场上最困难的前线。2023年6月4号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宣布反攻开始，乌军精锐在扎波罗热集结。可俄罗斯人怎么会轻易让乌军得逞呢？在扎波罗热到顿涅茨克间布置了强大的防御结构。第47旅肩负着乌军反攻尖刀的角色，他们准备依靠西式装备先进的夜视能力，通过西式联合战术迅速突破俄军防线。可是却在直插罗伯季涅时呢，遭遇了无情的打击。在不具备空中和地面火力优势的情况下，贸然以大规模装甲集群
而俄军防线前沿是纵深数公里的雷区地带，第47旅缺乏破障扫雷装备，因此陷于雷区之中，同时遭到了俄军综合火力的联合杀伤，损失很大。6月初期的反攻挫折让47旅转变思路，决定把小股步兵和坦克结合，从北向南几百米、几十米、几米的渗透进去。2023年6月下旬的某日，马库斯给枪上好油，带着自己小组的队员，一共4个人，执行着第47旅的日常战斗，向罗伯季涅挺进的渗透。烈日炙烤着大地，头顶上随时会出现俄军的无人机。马库斯在发现无人机时，会第一时间让队员躲到矮树丛中，在他们飞走后继续前进。身边不是响起枪声与炮声，马库斯知道这是己方的火炮在掩护他们，帮助他们吸引俄军的注意力，但他们要时刻保持警惕，俄军就在他们周围，随时会给大意的人来上一枪。不多时呢，马库斯的小队遇到了一名被其他小队俘虏的俄军，他想从这名被抛弃的俄军嘴里套出一些有用的信息，但在付出了10几分钟的时间后，他们才知道这个俘虏的身份。这是一名被俄军抛弃的囚犯，上战场时被命令挖战壕，他连自己长官的名字都不清楚，以为只要服从命令就可以获得自由。可是现实的战争呢，让他绝望，腿上的伤让俄军很快抛弃了他，而俘虏他的乌军也没有能力把他送回医院。绝望包围了这个人，他向马库斯祈求：“我还有妈妈在家。”我们都有妈妈，你知道有多少妈妈、儿子、女儿被战争吞噬了吗？受伤的俘虏沉默了。马库斯没有在他身上继续浪费时间，带着小队来到了一个被占领的战壕，军医在给受伤的士兵包扎，同时劝解着士兵：“他已经不在了，不会再受伤了。”马库斯已经麻木，向着俄军的方向比了个国际友好手势。夜色慢慢降临，但是这里呢，并不是马库斯小队的终点。由于带有先进的夜视仪，夜晚成为了他们的主场。马库斯小队准备向不远处的一条俄军战壕发起进攻。几分钟的时间，他给小队安排好了进攻战术。我们从两侧缓慢地爬过去，记得保持安静。随后听我的口哨声，同时把手榴弹扔进战壕，等爆炸后再跳进去。对面的俄军仿佛有了感应般，开始朝着这边胡乱开枪，但不知道这样做反而告诉了乌军他们的具体位置。随后马库斯向队员询问：“还有谁没准备好战斗吗？”黑暗中一名队员回答道：“每个人都很害怕，但我们都准备好了。”马库斯不放心，再次重申了战术与要点，紧接着又是鼓舞士气。但他最害怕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突然有队员来了一句：“我还没有参与过这样的战斗呢。”马库斯沉默了几秒，做了一个深呼吸，接着鼓舞这名士兵：“兄弟，这里的一切其实都很简单。如果我们今天害怕了，撤走了，那么俄军的炮火会摧毁我们。相信我，我从不制定没有把握的计划。可任何事情都有风险，因为他们想要杀死我们，而我们也想要杀死他们。难道这还是什么新闻吗？我会和你们一起冲锋，相信我，兄弟。来吧，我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事。我在最后问一次，还有人没准备好吗？”良久的沉默，接着是马库斯小队匍匐的声音，手榴弹已经准备就绪，入耳的是俄罗斯人的喊叫声，紧接着是密集的枪声，嘶吼声就在耳边，盖过了远处炮弹的声音。第二天清晨，马库斯从混乱不堪的战壕里起来，看来昨晚上他们顺利拿下了这条战壕，然而他们的战斗还没有结束。今天马库斯小队要穿过一片雷区，他安排每个人相隔15米匍匐前进，可没爬多远，他们就遇到了俄军。还好马库斯提前发现了俄军，又是一番激战，拿下了一条战壕。可接下来的路就没法走了，马库斯安排工兵打头阵，开始缓慢的扫雷工作。同时马库斯安排小队成员在工兵身后5米左右掩护。排雷工作一直持续到了晚上，他们又占领了一条大一点的战壕，这次没有激战，俄军在他们来到前提前撤离了。马库斯观察着战壕的周围，竟然发现了一辆丢弃的战车，而战友们在战壕中发现了大量的俄军弹药，甚至还有俄军换下来的军装。有人猜测俄军可能是换上普通人的衣服离开了。这样的战斗在6月到8月间的罗伯季涅重复上演着，
第47旅的士兵一直就这样渗透着俄军防线，每天以米来计算前进的步伐。战斗持续到了8月中旬，乌军投入了第10军、第46、82空突旅联合作战，最终第47旅派出了31名士兵，从罗伯季涅的东部匍匐18个小时，穿越雷区，打开了通往胜利的最终通道，光复了俄军防线要点罗伯季涅。9月初，英国记者采访了前线的乌军，第47旅的医务官表示，这个新建旅遭到了重创，已经达到了4位数的伤亡。不过近日呢，乌军国防部称第47旅已经得到了火线补给，兄弟们觉得这支乌克兰的精英团队还能在未来重新奔赴战场吗？我是大兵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